神一直在预备他的勇士，等到时候满了，他就把他们放在适当的地位，世界就要惊讶，不晓得他们从何而来。让圣灵用各种不同的方法来预备你吧。一等到末了一步手续完毕，神就要安放你在适当的位置。有一天要来，像厄陀涅一样，我们也将坐在宝座上，和基督一同掌权，管辖列国。可是，在那荣耀的日子以前，我们必须让神预备我们，就像神在古山利撒田的苛政之下预备了厄陀涅。神在地上预备一个厄陀涅，在天上就预备一个宝座。每一个人必须先经过患难的隧道，然后才能走上胜利的大道。